桂花巷，对，桂花巷，好香哦。我们现在就是来到南庄老街的桂花巷，来品尝这边在地的美食。我们后面这边呢，你们知道以前是干嘛的吗？有个庙，洗衣服的吗？对，这是洗衣服的。太酷了，水便头逛这个桂花巷，顺便了解我们南庄这边古老的传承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不要只能吃，要了解这些的意义生活文化。OK， 那我们就跟着达人走去吃吧。好啊，好啊，走上去。好，去哪？哎，我第一次在。对吧？新鲜的烤银器，你试试看。哎呦，这是日本料理，这是高级日本料理才有的。对对对对。看看啦。哇，这个季节的银杏最好吃了。其实很少看到这种银杏哎。嗯。很 Q 哈，好香哦。一般看外面看到都是有干燥过，它就是我们的白骨。那个膜你要把它剥掉，它有一层膜。这样记忆力有没有觉得好一点？银杏对身体其实不错啊，以中医的观点，它是蛮补肾的。嗯，而且它口感也不错。对啊，软软的，软软，有一点微甜。然后我先买一包好了，难得遇到新鲜的银杏，好新鲜。这个季节刚好也是它的那个产季啊，好不好？桂花口味的蛋卷哎，这桂花很有名。对啊，是桂花的盛产地。对，是桂花。可是我第一次吃桂花蛋卷。现在正在做，你看，我可以试吃一根吗？可以可以，请你吃一个现做的桂花蛋卷，是这样的哦。哇，刚卷的，刚卷的，等一下，我真的那个桂花香，还没吃就已经有淡淡的花香，淡淡的花香哦。对，热腾腾的，刚烤的。它特别的是，你一般的蛋卷，有时候你吃多我会腻，这个不会，因为一咬下去，你把那个咀嚼一两下之后，那个桂花的香气马上就窜上来了。这边秘境，来来来，进来进来。好吃的秘境，哎，这里装潢好特别哦，店哦，整个都很客家风啊，你看还有客家花布，对啊，非常客家风啊。哦，这就是你说到的，对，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客家的鹿汤起，哦，桂花鹿汤起，对对对，对，这是它的招牌菜。它就是一种牛问水，像瓦吉这样子，哇！我觉得像哦，下次踏进来这个苗栗老街要很小心，一直在吃。我们那个肚脐的是哪一个？这个鹿汤起，它其实很特别的。我先来介绍一下这个典故。有没有看我们中间凹凹的？它很像就是牛在池塘中打滚，然后会留下那个凹槽这样子的感觉。它其实就是传统的客家牛问水。我说它厉害的，它就是用我们很养生的这种五行的元素。嗯，所以你看我们有白色的原味，然后绿色的抹茶，黄色的南瓜，然后还有红曲跟芝麻这样子。哇，金木水火土都有，对，养生又健康。你们先吃吃看，你们先喝看那个汤，黑糖姜汤加桂花，好浓的黑糖香味哦，尤其是淋在马蹄上面，因为里面有花生粒，所以不会只有马蹄的口感，所以它有不同的滋味，对，就里面有软的，又有脆的，然后又有一点点就是汤的，因为它跟传统的那种包馅汤圆比起来，热量至少从50%以上，相信我，可是香气跟口感都完全任何的不变。嗯，我跟你讲，下一道那个客家算盘子，你们也试试看，那个很厉害。算盘子，它就是以前客家人在农忙的时候，他们有点根茎类的作物，混一点糯米粉，然后把它弄成小颗小颗的。对，其实就是我们现在的芋圆或者是地瓜圆，这边这一间做的很到位。一口有三种层次，芋头的 Q 弹，然后绿豆的松软，再就是上面花生碎的那个清脆，再有嘴巴里面好像乐团一样。它在嘴中口感的那种堆叠是很够，因为会有我们的花生的香，然后跟最后提味的那个桂花的，嗯，对，还有不要错过他们这边的那个驴打滚，它就是很像马蹄类的东西，然后以前是沾花生粉或黄豆粉，哦对，然后老板把它改良成用小汤圆，还有他这里招牌的抹茶，那也是老板精心细选，每道都很棒，很厉害啊。这家点心其实很多，可是这家的特色就是因为它放了大量的桂花，嗯，不苦，然后有花香，所以你吃再多其实都不太会腻哦，不会腻，真的很有清香，还蛮棒。